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美食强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道蒜蓉小龙虾。蒜蓉口味的小龙虾，每个地方的做法都不一样，就我们这里都有很多种烧法，有甜蒜蓉、泡椒蒜蓉、葱爆蒜蓉等等。在都品尝之后，我总结出了蒜蓉口味好吃的诀窍，那就是逮到蒜不要钱的放。开个玩笑，还是要有点方法的，下面就和大家展示一下。先处理龙虾，我还是熟练的剪去虾头，再把里面黑黑的虾囊挑出来，口子剪小一点，在眼睛的位置剪就行了，剪大的话虾囊就掉出来了。然后抽长线，我选的这种壳硬红虾，肉质饱满，抽不抽线屁股肉都不会散的。把小龙虾刷洗干净，滤下水，上笼蒸，硬壳虾蒸7分钟，轻壳虾蒸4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些都是我反复操作得出来的方法，不知大家有什么样的看法。就据我测试出来，蒸出来的虾子要比炸出来的虾子肉质更饱满，虾体颜色更好看。在蒸的时候我们也不闲着，把青蒜切成蒜花，家里要没青蒜的话可以拿小葱代替，要是都没有的话那就算了。锅里过色油，避免粘锅，大火放蒜油，5层油温的时候放上一半准备好的蒜蓉，一定要控制好油温，油温高的话下去就焦了，像我这种效果就是最好的。我这里有2斤的龙虾，锅里加入500毫升的啤酒，再来1勺黄豆蓉酱，1勺盐，再多放点糖，4勺的样子就差不多了。水烧开之后，龙虾进锅，简单炒几下，等水再次沸腾之后，关中火，盖上锅盖焖上10分钟，然后我们做起锅料。这个是用大蒜磨出来的蒜粉，淘宝就可以买到，准备小碗，1勺蒜粉，1小勺胡椒粉，加水搅拌均匀。开锅盖，把起锅料淋在龙虾上，炒匀就可以盛出来了。锅洗干净，开大火再次倒入油，加入另一半的蒜蓉，快速翻炒几秒钟，倒入刚盛出来的龙虾。这个步骤很关键，千万不要图省事，在龙虾里面加入另一半的蒜蓉，这样的话味道会差很多。大火翻炒几下，收下汁，最后撒把葱花就做好了。我这种做法应该叫做甜辣蒜蓉虾，加入了很多糖还有蒜粉汁，使得汁水变得很稠，直接包裹在龙虾上，吃之前嗦一下，蒜香浓郁，早歪歪。还想看我更多的原创美食，请关注我。朋友们，下期见，拜拜。